欢迎回来我的频道，我是 Sienna。如果你第一次来我的频道，那么我是一个坐标在澳洲阿德莱德的生活服务类博主。那么今天的主题非常简单，就是吃。我吧，今天去了亚超还有 Costco， 把这儿的我认为好吃的东西没有都买回来，因为有一些没有货，或者有一些我们家还有囤货，或者有一些是没有钱哈，没有钱买不了那么多，拿出来的好吃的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。如果你去亚超或者去 Costco 不知道去买什么东西的话，那么这个视频可以给你一点灵感，好吗？首先就是我要隆重推荐的3款奶茶。Casa Milk Flavor Tea， 这个呢是一共有3种口味啊，反正如果它有别的口味我也不知道，我这是一共有3种口味，一个是叫北海道札幌风味奶茶，是蓝色包装的这个，一个是抹茶风味奶绿，是绿色包装的这个，还有一个是黑糖风味奶茶，然后是橘红色包装这个。之前呢我是常年一直囤这2个，它是一个奶味儿的茶，所以说我对这个不是很感兴趣啊，所以之前一直没试，但是今天拍视频嘛，我就要给大家试来尝一尝，把这3个都买回来，把它冲了一包。它这个奶茶好处的是，你每次打开它里面就是这样的包装，这2个都是这样，打开就是这种小袋的包装，一共有15袋的奶茶，每一袋都是15小袋在里面。比那些大的包装的比较方便的一点是，你每次拿出来就把它一包一包的拆开，这样一包正好是放到杯子里，倒到杯子里倒上温水、热水啊，正好是冲这么一杯，我觉得是拿也好拿，放也好放，比较容易喝的，而且跟大家那个什么分享的时候，一个人一包，这样不会很乱。那种大的包装的奶茶呢，你每次就是往外倒出一点，量不好掌握嘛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好的。奶绿那个冲出来是一种墨绿色，然后其他这2个，这个和橘红色的那个黑糖风味冲出来都是这个。如果你喜欢喝奶的话，那推荐你去喝如果你对奶味不是很感兴趣的话，这个可以不用买啊。是这2个真是强烈推荐，一定要去喝。这个风味，这个黑糖风味是我最爱。我之前大家知道我已经喝完了一个，空瓶了一个，好多，只要喝完我就去买。这个黑糖风味的好的点是，你冲泡完了之后，它会有一种枣，就是一种枣黑糖啊什么味儿的这个感觉在里面。其实它没有枣，我看了里面没有枣的这个成分。但是如果你来大姨妈呀，身体不舒服啊，肚子疼，可以冲一个这个喝看。然后这个最佳的搭配呢，就是乌夫苑的5分钟的珍珠奶茶的珍珠，大家。这个5分钟珍珠奶茶配上这个奶茶，我天，世间一绝，真的要去尝哦！这绝对是好喝的。然后奶绿的这个，我老公不爱喝这个奶绿，因为 depends 了，你自己看看自己喜不喜欢喝奶啊，就是绿茶的东西。但是这个确实是，也是它每一个味道里面都是带有奶，带有香精的，但是香精不是很浓重，让你尝起来不是那么壮的一个香精味儿。相比而言呢，给大家拿一个反面教材啊，就是这个不用去买，不要去买，这是大排档家的这个鸳鸯奶茶。这个它里面也是一袋一袋的，但是我就喝了几袋，我实在是觉得如果不喝就是浪费，但是喝了我确实有点恶心啊。但是其他的大排档其他的味道我没喝过，我不知道。但是这个鸳鸯奶茶不用去买，不好喝，就里面有一种港式奶茶我也喝过，加奶有茶，但是这个就是有一种苦，还有一种就是说不上来的柚味儿。大家如果喝过那个板蓝根的话，它就有一种板蓝根的味道啊，就是反正如果你想去尝试一下板蓝根，可以尝试这个，但是我不建议大家去买啊。如果你没什么事儿的话，可以不用去买这个我就要把它扔了。接下来这个好吃的就是良品铺子的这个草莓干啊，我之前买过 Costco 家自产那个草莓干，我觉得不是很好吃，但是这个良品铺子的草莓干确实好吃。它打开是这样，打开里面就是这个好几个这个一颗一颗的小草莓，看一颗一颗的小草莓，我在说什么啊？然后打开就是这个草莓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它的那个感觉就是特别像，就是真的草莓，但是又倒上了一点糖的感觉。我觉得它不是纯鲜草莓榨出来的，因为它那个后劲儿回甘，有一种甜甜酸酸的感觉。反正我觉得很好吃。
如果大家好久没吃山楂，是有点像山楂的感觉。再来一颗，要 LMD 低温复合脱水工艺，要5%以内的水分控制。只为酸酸甜甜，这个如果大家对这种酸酸甜甜的感觉有兴趣的话，一定要去试试良品铺的草莓干，是非常好吃。接下来，饼干就是这个牌子的饼，就是好丽友蛋黄派的那个牌子。然后这个饼干我最喜欢的也是它这个分装的包装。一打开之后，它这个包装里面是有一小袋一小袋这样的包装。因为我如果上班的话，就是从包里顺便拿出一个这个，然后它这个打开就是好多个这样的小饼干，就是这饼干上都是有一些那个盐或者糖的粒儿，就是又咸又甜。这个饼干本身是咸的，但是上面这个又是一些小小的糖粒儿，所以这个很神奇。这个大家可以去吃，我已经安利给我这就是澳洲本地人同事，他们都很喜欢吃，所以我经常买了放到那个办公桌上，大家就是分着吃这样哈。好分好，可以去尝试一下这个饼干儿。然后接下来是一个我们发现的神器。钱江蔬菜的爽口榨菜，这个一定要截图，快点去截图，这个非常好吃啊！我就不跟你们形容了。这个拌上面条，或者是喝上稀饭，然后它这个萝卜特别脆，如果你喜欢吃那种有一点咸、有一点辣、有一点酸的那种萝卜，一定要去尝这个。就是我老公的同事推荐给他们都很喜欢吃。如果你不知道想吃什么榨菜的话，那这包很便宜，1块8毛钱澳币就能买一包。我们家每次去亚超都是囤2包，每次去囤2包。所以说，这个如果你是在家懒得吃方便面呀，吃方便面又不知道拌点什么东西咸的，你就一定要吃这个钱江榨菜爽口白萝卜。要吃辣的这个，我觉得它不辣的那个没有这个好吃，不辣的也是钱江的，但不叫爽口，是另一个也没有很辣，就这个不是很辣。所以大家如果不知道吃什么咸菜，去尝试这个。瓜子类有3个瓜子要推荐，就是适合不同的口味啊。就是其中我最喜欢的是山核桃味的那个。照片在这儿，大家一定要去尝试一下。就是如果你喜欢吃山核桃，尤其是国内那种花了多少钱，就淘宝买，就是买一小盒还挺贵的那种山核桃，它就是尝起来又有个奶油香，又有一种咸咸的感觉。就那种山核桃的话，大家一定要去吃这个瓜子儿。山核桃这儿是买不着了，很贵。但是这瓜子的味道跟那个山核桃一毛一样，而且它那个核桃味儿很浓，这个奶油香也很浓。但是我们家是因为天天买，刚吃完了，我就觉得这次先换点别的瓜子尝一尝，要不然就是一直吃那个还没有时间去尝试别的嘛。所以那个瓜子是 No.1， 然后第2个我最喜欢吃的瓜子是这个摇生记的甘草西瓜子。然后呢，这个瓜子你在国内特别喜欢吃。话梅味瓜子，如果大家过年的时候啊，我们那儿反正我不知道你们那儿是不是这样啊，我们那儿过年的时候就要买很多这个瓜子啊、核桃仁啊、什么开心果啊，就是各种各样的年货嘛，就买年货摆桌子上一盘一盘的。我最喜欢吃的就是这个西瓜子里面那个话梅味的瓜子儿。这个话梅味瓜子儿就是有一种草味儿，有一种酸味儿，还反正说不上来，有一种草山胡汉片的丑瓜子儿的感觉哈。这个就是有那种感觉，大家不要听草山胡汉片觉得很吓人，但是这个瓜子儿它就是香香甜甜又带有一点话梅的酸酸的感觉啊，这个瓜子好吃了。你看它里面有西瓜子、茴香、桂皮、甘草、孜然、食用盐、白砂糖，里面还有什么甜蜜素这些东西啊。但是这个瓜子我觉得是可以值得尝试的。如果你是喜欢吃国内话梅瓜子的话，一定要去尝试这个瓜子。接下来的瓜子是我老公比较喜欢吃金鸽的瓜子。如果你是西安人啊那边，我老公因为是在西安上学嘛，所以他对西安的所有东西都非常执迷，有一种迷之爱好。反正当然我也觉得挺好吃的。这个金鸽的瓜子，我觉得跟我喜欢吃山核桃的瓜子相比，还是山核桃的好吃一点。但是金鸽的就特别纯正、很正统的，就是咱中国人爱吃的葵花籽就是这个味儿。所以如果你是特别喜欢吃过年的那种普通的葵花籽，可以去吃金鸽的葵花籽。接下来就是亲嘴烧，亲嘴烧这个，大家如果都知道，它其实就是一种豆制品啊，就是里面有各种各样不同的味道的。这个我就不给大家试吃了。如果你在国内喜欢吃辣条这种东西，你就知道我在说什么了。反正，这个亲嘴烧我一般都是买这个，它就是各种味道混合起来，里面这个混合装这款，所以里面有不同的味儿啊，什么川香风味儿，麦辣鸡翅味儿，还有红烧牛肉味儿，反正就是各种味道，所以。就是吃着玩嘛，这种东西也不当饭吃，你就混合起来嚼咕，感觉嘴里有个东西啊。这种亚虫趴，最后一个就是亚土豆的这些薯条啊。今天没买那些是因为我们家确实零食太多了，我就不买了。但是照片、视频放到这儿是真的好吃，就是里面带酱的那些。蘸酱的那些一定要买，一定要尝试，尤其是我最喜欢的吃的那个酸辣酱。我的口味就是酸甜辣咸
甜啊，就是这种口味。所以如果你特别喜欢吃这方面的，一定要 follow me follow me 啊，一定要去尝尝他们那个酱。我儿子每次回来特贼，他就是把那一包薯条嘛，这么 shake 完了之后，他就找那个酱，先把酱吃了，然后再慢慢吃薯条。我这太坏了！我上次回来买了那个薯条，我放家里，他吃完之后，下午我回来还剩下一大本2/3的薯条。我就在这想，怎么这包薯条也不放酱，怎么回事？弄了半天是我儿子全吃了吧，那2包。很生气啊！然后这个亚土豆，今天看到了一个新品上市，是小龙虾味的，所以回来尝一尝啊。所以它这个打开是这样的，里面是星星形状。有小龙虾味儿，也有味精味儿。反正就是如果大家吃过国内的那些小龙虾的面啊，它里面放着调味料，我估计都是这种味儿，还挺好吃的，还行。反正就是满足你一下，如果你最近没吃小龙虾了，满足一下你的口腹之欲还是有的。那么亚超的零食趴结束了，我们接下来进入的环节是 Costco 的零食趴。好，第一个要介绍的 Costco 我最爱吃的东西就是芒果干儿啊，果干儿是12-13刀的样子，然后里面是真的芒果弄成的干儿。之后你去 Costco 或者 Woolworths单独称的那些芒果干儿，它上面就是厚厚的，全是那种糖粉啊那种东西，我觉得不是很健康，而且吃到嘴里吧，就是有一种感觉嚼糖而不是吃芒果的感觉。这个他家的芒果干儿就是。你看里面的糖分不多，但是芒果的这个肉啊，就是明显就是一片一片的芒果，完全都是黄黄的那种，没有什么白颜色。如果你孩子不爱吃什么维 C 啊、水果这些东西，就爱吃糖，给他买这个。我儿子还行，我儿子爱吃水果，但不爱吃饭。所以呢，这些东西如果平常嚼咕给他吃的东西，还能顶鸡什么的。Costco 好吃的推荐，这个老杨的。咸蛋黄酥，哎，这个东西一定要买。这个在亚超也有，但是亚超是小包的，而且挺贵。老杨在这个它是台湾的一个品牌嘛，不是它在 Costco 是最便宜的，这一包是15还是14还是15块钱。然后你看这包容量是多少哈？600克。哎，这个咸蛋黄酥是我吃过的最好吃的咸蛋黄酥，它打开就是一包一包小的这个。咸蛋黄的这个包装跟那些亚超卖的都一样，里面那小包装。然后你打开的话，我喜欢它的包装也挺好看的，反正就是比较简单，你饿了之后放包里啊，就是那种小的包，你出去也不会很鼓。所以这个可以是你如果出去吧参加什么重要会议或者晚宴，你不能吃饭，你不能好好的吃饭，你就包里塞几条这个，哎，蛮好。它里面就是这样，你打开就是有这个蛋黄酥，就是如果你吃过蛋黄酥，你知道它就是个千层酥那种感觉。然后它这个最好是一点，你感觉它外面包裹着的一层东西，还是有一种咸鸭蛋的，焗咸鸭蛋那种感觉。超好吃，就是回甘有一种那个香精的感觉啊，这是不可避免的，零食里面都有这种感觉。但是我觉得它是香精味比较弱的，在这些就是做咸鸭蛋黄这些东西里面啊。中午都吃饱了再拍视频，早知道我不吃饭就拍视频。哎，对，你们在阿德莱德的话，可以去小红书关注一下这个阿德莱德吃喝玩乐。就这个阿德莱德吃喝玩乐这个小姑娘，我觉得她挺好的。就是如果你想知道阿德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，还 Costco 买什么东西，也可以去关注她啊。我今天去的是她北边推荐的一个阿富汗餐厅的那个饭店啊，我觉得。东西是吃了啊，就是把它那个什么，就是那个小球啊，中间抠一抠，往里放上它里面那个那些馅儿，然后再倒上那个酸汁儿，这个我吃了，我觉得还可以，就只能说还可以。什么 TTP 里面那些曼谷的，我觉得还可以，挺好吃的。但是这家饭有点奇怪，我就是感觉有点奇怪。我自己在尼泊尔待过半年哈，那个饭也不是像尼泊尔那么好吃，可能它这个中东饭。就是吃很多豆，然后那个酱就是偏酸偏辣一点的。如果你对那个感兴趣，可以去吃一个新鲜，我觉得没有问题啊。但是如果说适不适合中国人口味呢，我就觉得不是很适合了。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他在阿德莱德吃喝玩乐什么，我觉得还挺好。最后就是 Costco 的开心果 ，Costco 开心果是真的大碗又便宜，这个现在是25。如果你去奥迪啊，或者是 Costco 那种一半的价钱，差不多都要15、16、20块钱，然后25能是别人 double 的量，我觉得很好。反正他家的开心果都就感觉非常新鲜，所以可以放心食用。好的，最后呢，吃的东西也算是吃的，但是前一阵上个月我去做了那个
核酸检测，就是因为我咳嗽感冒嘛，嗓子特别疼，然后我的公司老板就说，那你去做个检测吧，这样是吧？大家都放心一点。然后呢，检测这个就按下不表，我没有问题啊。大家看我这么正常的在这坐着拍视频，就知道我是没有新冠。但是呢，好的一点就是我同事给我介绍了一个专门对嗓子止咳，还有让嗓子不痒痒的这种药，哎，可以给大家推荐一下。这算吃的吧？这也算吃的喝的，反正你不要咽下去，但是好用的。这个和这个。它的成分，除了价钱，这个比这个稍便宜1块钱，没有任何区别，这是我们对比过了。但是我还是要给大家强烈推荐这个牌子 Betadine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拼啊，反正就是这个牌子。大家如果要买这个治嗓子的药，还是去买这个牌子，因为这个牌子它喝起来更好喝。它虽然不是，但是更像是咱那个枇杷露的那种感觉，喝起来有一种清凉爽口的感觉。这个的回甘有点苦，反正我不是很喜欢喝这个。这个每次呢就是这样。你把它打开之后，上面有一个盖儿，它这个盖儿给掉了，反正就是上面就会有一个这样的盖子。然后这盖子你要做的就是，把它打开，它上面写着什么 wash after use 哈，一共是20毫升，然后你就根据你需要的量，后面都有需要的量，然后把它倒进去，然后你就倒到嘴里，这样哎，能 get 到我吧？就是到你嗓子这个位置，然后不要咽下去，吐出来。不是有的时候嗓子会很痒、很干、很涩、很疼，这个都能非常好的缓解。我觉得比枇杷露那个好用很多。喝是不好喝的，但是好用是肯定好用。枇杷露那些，喝了之后你过一会儿，可能过个10几20分钟，你又开始痒，又要喝，就是慢慢往下这样嘬着喝嘛。但是这个就是感觉漱了1、2天，你就不疼了。漱了1天，你那天晚上就可以好好睡觉了。之前咳嗽的时候，你会咳到晚上根本睡不着觉，就一直在咳。但是这个就要这个涮完了之后，你那天就可以好好睡觉，然后第2天早上起来可能还会再咳，你再漱1天，然后第3天就完全好。这个根据人可能不一样，但是我觉得对于我喝完这一瓶，差不多就是3天的时间，这一瓶就能撑3天嘛。如果你一天3次，它上面写3到4次，我一天都是照3次或4次这样漱，这个会比较好。所以如果你是嗓子疼、嗓子有点痒，就这个位置，甚至到肺的上面这个位置有一点疼的话，都可以建议你去就是喝这个试试哦。今天说了这么多，一床吃的，接下来就是 finish 这些吃的时间。好吧，那么今天的吃喝视频到此结束。如果你对我的视频感兴趣，想和我玩，想和我做朋友，请记得点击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我下次发视频你就可以第一时间看到我。虽然我好久也没发视频啊，当然我现在回归了，因为之前我的电脑坏了，显示屏卖了，现在又买了一个新的显示器，又装了一台新的电脑，所以会回归正常的发视频的状态，好吗？请大家不要取关我。如果你在阿德的话，也欢迎你来跟我玩。如果不管你是在全世界各地的小伙伴们，你要去的华人超市、亚超、Costco 都可以去买这些东西。如果你有在Costco 或者亚超你特别喜欢的我没有说到的东西，你请千万一定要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因为我就是一个吃货，我会尝试世界上所有人说的哪个地方好吃，只要我有钱，只要我能够到那个地方，只要我能买到，我一定会买到吃的。真的是，大家看我这个体型你也知道哈，对于吃的这个状态我是不遗余力，全神贯注，用尽我所有去买这个吃的。好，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接下来让我们收拾床吧。好的，那么大家下周再见，拜拜。